一个人的时候或许会烦躁，别忘了控制自己的情绪，别为自己的情绪伤害了重要的人。一个人的时候或许会无助，别忘了提醒自己，每个人都有自己要走的路，没有人能陪着你一直走下去。一个人的时候或许会难过，别忘了安慰下自己，再怎么难过明天依旧要继续走下去。一个人的时候或许会寂寞，别忘了抱抱自己，心暖了那么寂寞又算得了什么。一个人的时候或许会懦弱，别忘了鼓励自己，只要自己勇敢了，在这个浮华的世界总能学会坚强。一个人的时候冷了记得多穿点衣服，难过了记得安慰自己，病了记得吃药，饿了记得吃饭，下雨了记得撑伞。一个人的时候要照顾好自己，世界很大，没人会时时刻刻守着自己，努力照顾好自己，为了自己，更为了在乎自己的人。更多情感这里美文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